从武将到财神，真实的关羽不仅是一代名将，竟然还是个豪色的俗人。众所周知，关羽是三国时期蜀汉的武将。据《三国志》记载，一生中被封过两次，一为生前的汉寿亭侯，一为死后追封的壮庙侯。关羽作为三国时期的名将，得到这些理所应当。可是到如今，关羽却成为民间百姓供奉的财神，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这里是锐历史，订阅我，了解更多不为人知的趣味历史。历朝历代，统治阶级都以关羽为忠义化身，为教育忠君爱国信念的材料。在这个过程中，关羽的地位一直在拔高，由侯到王，王到帝，帝到圣，最后成神。隋唐时期，关羽就开始被神化，重修玉泉观庙记记载，生为英贤，末为神明，邦之兴废，遂之风荒，于是乎戏。宋朝时被封为壮庙义勇武安英济王，明朝万历年间升级为三界伏魔大帝神威远镇天尊关圣帝君，直到清朝，关羽被封神，光绪五年时的封号长达24个字，忠义神武灵，诱人勇威，显护国保民，京城绥靖义赞，宣德关圣大帝。1000多年来，关羽在官方地位的提升也影响到了民间，特别是在清朝。这个时期，民间的商业活动十分兴盛，各行各业都奉关羽为自家的行业神，有的因为关羽年轻时卖过豆腐，因此关羽就成了豆腐行业的神，竹叶因为关羽秉烛达旦，恪守叔嫂之礼而奉其为神，更有甚者，理发业、屠宰业的工具是刀，而关羽的兵器也是刀，因此被奉为行业神。另外，山西商人走南闯北，在外面需要彼此照应，因此经常仿效桃园结义，结成异姓兄弟，共同面对困难。晋商富甲天下，久而久之，天下的商人都纷纷仿效，关羽逐渐成为财神了。其实财神有文财神和武财神之分，文财神有比干、范蠡等人，武财神则是关羽和赵公明。供奉武财神是人们一种驱邪、避灾、祈福的美好愿望。纵观关羽的形象转变，从武将升级为财神，主要有三大因素：一是历朝历代官方的支持，二是三国演义深入人心，三是民间商人的需求。毛宗岗在读三国志法中将诸葛亮、关羽、曹操列为三绝，曹操功盖一朝，诸葛亮功盖一国，关羽功盖一军。若论历史功绩，当以平定中原、奠定曹魏的曹操为首，以筹划三分、治蜀北伐的诸葛亮为次，以镇守荆州、水淹七军的关羽为最后。然而若论影响，无论是曹操还是诸葛亮，恐怕都难及关羽之万一。曹操文治武功的历史功绩，诸葛亮神机妙算的文化印记，均可谓家喻户晓，但毕竟只是凡人。然而关羽却在后世的庙堂与江湖中渐渐升华为儒释道三教共同的信仰，身兼武圣、财神等神位，成为恩泽百姓的神祗。更有甚者，关公信仰更流传至朝鲜、日本，成为海外华人华侨的精神皈依，这些都是曹操、诸葛亮所无法企及的。关羽这一位功业并不突出的武将能够在后世超凡入圣，有着复杂的原因。然而将历史上的关羽与三国演义中的关羽做比较，却能清晰地看出关羽由人而神的善变过程，这一过程或许也正是关羽通神之路的注脚之一。三国时期战事频繁，因而也是个名将辈出的时代，曹操、孙权、刘备三方势力中以刘备人才最为匮乏，但因为三国演义的影响，其帐下的五虎大将却最负声望。五虎大将在史书中本无记载，究其根源，乃是陈寿在《三国志》中将关羽、张飞、马超、黄忠、赵云、何编在了一个传记中，传记中五人以关羽为首，在历史上刘备麾下的第一大将也的确非关羽莫属。话虽如此，关羽的事迹却着实不算多，《三国志》、关张马黄赵传中描写关羽的篇幅甚至不如马超。关羽生平主要有以下事件：斩颜良、千里走单骑、守荆州、刮骨疗毒、发动襄樊之战。斩颜良与刮骨疗毒可见其勇，千里走单骑可见其义，守荆州与发动襄樊之战可见其将略。然而关羽最终还是死于襄樊之战，故又可见其将略不足。除去这几件事外，关于关羽的故事几乎尽数是虚构的。不过仅就这几件事，也足以让关羽成为一时名将了。关羽的成名之战未斩颜良，200年官渡之战爆发，袁绍出动了名将颜良，而曹操则以张辽、关羽为先锋。三国志中载与望见梁挥盖，策马刺梁于万众之中，斩其首环，绍诸将莫能当者。
遂借白马为，需要注意的是，关羽斩颜良并没有借赤兔马之威，而是径直刺梁。颜良死后，关羽斩其首级而还，袁绍军诸将无人能抵挡。三国演义中言关公赤兔马快，早已跑到面前，颜良措手不及，被云长手起一刀刺于马下，毕竟有成人不备之处。故这一战的实际难度远比三国演义中所描绘的要高，既然是刺，则关羽所用的兵器很可能不是刀，而是枪或矛，这样斩其手环便需要拔出佩剑，这在万众之中是非常危险的。关羽完成这一系列举动后，手持颜良首级，还能做到少诸将莫能当者，其武艺之高可想而知。关羽斩颜良是在其归降曹操实力下的战功，在此之前未见其有何作为，曹操能在最初便器重关羽，礼之甚厚，凸显了曹操的识人之敏。关羽立功之后便欲离开曹操复归刘备，曹操不但没有杀之以除后患，反而任其离去以成全他的忠义，故而斩颜良之故事虽体现了关羽之勇，却更体现了曹操的王者风范。一将功成万骨枯，斩颜良使关羽一举成名。而在当时，刘备帐下的张飞、赵云二将还没有像样的战功，刘备南下后辗转取得了荆州，后刘备入蜀，将荆州托付给关羽也便不奇怪了。刘备帐下像关羽这样名满天下的将领实在很难找到第二个。刘备平定益州后，关羽率军北伐，发动襄樊之战，是一中关羽水淹七军，降于禁，杀庞德，威震华夏，以至于曹操欲迁都以避其锋锐，关羽走向了其人生的顶点。然而就在此时，留守荆州的糜芳傅士仁投降孙权，关羽回军救援未果，最终被斩杀。只是糜芳傅士仁投降也源于关羽平日刚愎自用，盛气凌人，两人叛国固然有错，但关羽也并非全然冤枉。关羽是三国时期的一流武将，曹魏诸臣认为属小国耳，名将韦羽并不算是过誉。然而仅以战功论，关羽虽有过人之处，比起曹操的五子良将、孙权的江东十二虎，也未必能高明许多。关羽的声望源于其义，那便是深受曹操礼遇却不忘雇主，却又在立功之后才肯离开，这一番行事言必信行必果，恩怨分明，忠义两全。关羽报恩之后重返刘备的事迹，事迹之后通向神坛的基础。然而在史书中对关羽离开曹操的原因却又有一番解释，蜀记、华阳国志与献帝传分别有如下记载。曹公与刘备为吕布于下邳，关羽起功不使秦宜陆行求救，其娶其妻，公许之。临破又屡起于公，公疑其有异色，先遣迎看，因自留之，与心不自安。初，吕随先主从公为吕布与濮阳，使秦宜陆为吕布求救于张扬，与起功妻五子下城，起纳一路妻，公许之，及至城门，复白公疑其有异色，自纳之。郎复名一路，为吕布使一元术，术妻以汉宗侍女，其前妻杜氏留下邳，不知被为关羽屡请于太祖，求以杜氏为妻，太祖疑其有色，即呈现太祖见之，乃自纳之。也就是说，关羽看中了秦一路的妻子，之后秦一路的妻子杜夫人被曹操纳为已有，关羽心中不安，方才离去。爱慕家人本非污点，但秦一路未死，关羽惦记其妻终非雅事，又因这等事而见疑于曹操，便非大丈夫所谓了。总体上看，历史上的关羽忠勇可嘉，有其过人之处，论其品行却远非完人，陈寿评价其刚而自矜，以短取败非常中肯。如果不是日后一系列的因缘际会，恐怕没有人会想到关羽居然会在日后被一步步地走向神坛。